我是中新社记者陈峰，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包钢板材厂爆炸事故的现场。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身后是大量被爆炸冲击波扭曲炸坏的钢材，旁边的房屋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毁，地面上覆盖着厚厚的灰尘。现场交通指挥车、救援车、消防车等各类车辆出现，大型救援设备依次排开。总共出动了，目前是1192人参与救援。国家呢应急管理部这个监察专员也以昨天晚上赶赴咱们这个现场，参与指导这个救援工作。国家这个医疗救护队也于今天的凌晨赶赴了这个收治咱们伤者的这个医院，然后开展这个应急的医疗支援工作。目前咱们可以看到，这个现场的救助工作还在进行中。记者了解到，本次救援人员抵达现场后，采取关阀、断气、断料、停车等公益处置措施，严控现场风险，防范二次灾害。同时，运用无人机、搜救犬、各类侦察仪器及人员排查等方式，全面开展搜救工作。目前的难度主要就是现场这个爆炸之后呢，结构呢承重构件的这个安全系数还是有一定的风险，所以说需要大型设备呢现场去支撑保障。这才有机会呢，我们人员在进行搜救。还有就是目前为止呢，我们总结出来就是用仪器、雷达生命探测仪和搜救犬配合相搜救。今天包头市气温低至零下30摄氏度，是入冬以来最寒冷的一天。在这样的极寒天气里，远处由消防、应急、公安等部门组成的救援队伍正在与时间赛跑，全力搜救被困人员。1月18日15时03分，包钢板材厂炼钢作业部一650立方米饱和水蒸气球罐发生爆炸事故。截至1月19日22时，包钢板材厂爆炸事故已造成6人死亡、4人失联、84人受伤。目前救援工作仍在进行。现在主要是还是寒冷，还是冷，因为天气突然这个气温骤降了，这个难度，对。因为咱们克服这个寒冷天气。克服寒冷天气，这个忙起来以后你就不会觉得冷了。